哎，您好，哦，你好，你好，您好，您好，哎，你好，嘿，王今，宙，您怎么称呼？哦，我，你叫我小徐吧，好的，好的，哎，啊，让我缓一下，我好紧张，啊，没关系，这边也没外人，挺好的。没有外人，您怎么来的？哦，开车来的，对，平时很少进城里来，您不在城里活动吗？很少，二环以内，对吧？停车又贵，没有什么非去不可的地方，很少来，对。冒昧问一下，您没是做事。哪行的？啊，大范围上算是文化传媒行业，对。一些地面活动，比方说一些品牌的宣发之类的呀，包括给甲方做的一些演出什么的，以这个为主。我第一次接受这种现场的录制，哦，我也头一回。你也头一回对对对，啊？我以为你要说是这样的相亲模式头一回。我也是头一回。我还算有过，但是相当久远了。我没有过，我因为我们商人嘛，哦。就是我们那边的，就相亲呀什么的，都是媒人之间介您绍是人，说，如果您也在家里的啊话，如果不来北京的话，对，那见面的时候，双方家长不就之类也会同坐吗？双方家长会同在，就是那第一个，次就同在，对，媒人也会同在，这个只有在日本的电影里见过，会有这种山情东现况。在大部分都是这个样子的，还是这个样子的。那会少掉很多年轻人自己的交流机会，就会变成家长在聊天了，会啊，就是对家吧？长因为要看一下对方嘛，就是因为男方家长要看一下女方是什么状态的，然后女方家长也要看男方是什么状态的。好像也必不可少，对，然后他们就可能省去了以后再去见家长的这种环节。就是一勺全会了，对，也对，也对，对。就是你见了面以后，然后大家每人会中间介绍一下，啊，这是男方家长，这是男方的谁谁谁谁谁，这是女方的谁谁谁。或许还不止父母出席，对吧？我经历过会有姑姑呀、叔叔呀，场面有点杂，对，然后会甚至姐姐呀、弟弟呀，家里边人甚至都会出现。那还是觉得这是一件足够大的事情，大家都参与一下意见很有仪式感的。了。所以你是有经历过这样我来北京之前是经历过，因为我20岁来的北京，然后的，我们那边早相亲，大概但是。18、19岁，18、19岁就开始没人介绍相亲呀。太早了，这个在我的想象之外了。其实我觉得父母这是，就有的时候是挺可爱的。但是要对。是我要理解的话，如果说我的父母做成这样，我就会特别的，我就会觉得他们会特别的无力。觉得好笑的同时，还会有些心疼他们，其实，对吧？对，就是一方理面解。又不愿意去强迫你，然后一方面呢，自己又觉得说，哎呀，自己该做点什么。我怎么才能帮到他一些？对。父母就会可能会认为说，是不是你的交际圈会窄会呀？啊，会啊，他们也会明问啊，说你的朋友们都不给你介绍女朋友吗？你们当好朋友这么多年都不给他介绍吗？会真问啊？对啊，人家也很尴尬。对，做差不多，我也会面对这样的情况。家里有什么具体的行动吗？时不常就给我打电话，你回家来一趟呀？我说干嘛？哦，我们给你安排几个相亲。我说我不回去。还几个啊，就是要凑一块儿。
就是父母就会觉得你回去了一趟，然后你的时间呀、路费呀，你好不容易把你薅回来呀，嗯，就是那就一次性，要高效的利用这一次回乡，解决掉，对，嗯。我大概我记得我34、5岁的时候吧，因为34、5岁在山东就属于大龄女剩女，就是家里会觉得面对亲朋好友已经有压力了，会有特别大的压力，嗯，就是亲朋好友见面会首先问，不会问大家啊你最近过得好不好，你最近生活怎么样呀、啊？首先问你家姑娘怎么样，这是第一句话，哦、哎，真的父母受不了，啊。还真的是不会聊天儿，这些哦、嗯，而且一整个席间可能会围着这个话题反复去问。嗯，那你有没有遵从这个安排回去过呢？我回去过呀，我34岁左右的时候，34、35吧。给了他们最后一次机会，这是就是回去了2次。哦，然后其实我回去的，我当时回去可能就是觉得说，因为我在北京可能会比较稳定嘛，我也会比较稳定，我也不想再回到。那个地方去结婚呀，去生孩子。哦哦，对呀、啊，这个就麻烦了。我回去的唯一目的就是让我父母会觉得，哦，你还有这个意愿回来，就是给他们一个心理上的一些安慰吧。嗯，就是或者是说，你看我听你话回去了，没有合适的，那我也没有办法。嗯，就是我觉得是摆烂。嗯，那你。自己在北京这边，就比如说家长肯定也会这么问，说那你自己在那边也多努力啊，就算家里不安排，对吧？对、嗯。啊，你自己在那边也要往这个方向要多找找啊，多创造机会啊。啊，问，但是有的时候真的会撒谎。太难了。对。然后有的时候我会跟他妈，你不要着急啊，我现在有一个目标，你不要着急。啊，给点希望哈、啊。对。哦。然后他就会消停，真的会很消停一段时间，就会他自己心态也会放很好。就我跟我哥可能打掩护会比较多一些。嗯，所以你家里也是兄妹两个。我们家兄妹4个。那你是在位置是在？我是老三。老三下面还有个小的。对，下面还有个妹妹。哦。因为我们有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家庭环境，就是我们属于再组家庭。就是、哦。对，我爸爸那边本身也有孩子，所以我妈妈带着我跟我哥哥本身也有孩子。嗯、啊，明白明白、啊、就我们家庭条件会比较稍微特殊一点。明白。嗯，因为在我85年的嘛。嗯。在我们那个时候，可能这种家庭会比较少。那只有你出来了吗？其他的兄弟姐妹都还在老家？对，只有我出来了。那也是因为读书。比如说考了外地的学校，然后就索性待着。不是，我是完全属于，就要躲，就是要逃离原生家庭。对，就要躲开那个、那个很早就要步入相夫，就是相夫教子生娃的那个阶段。我也在想，其实我因为离家比较早，然后因为后来然后又去了日本。回国以后我说那要么就回家，那要么呢我姐姐刚好也是刚到北京不久，我说那要么我也到北京，对吧，首善之都嘛，总是机会更多。我说要么呢就考虑，比如说你又是学日语的，我想想那日语方面哪些城市可能会更有机会，大连可能是一个选项，上海我不太喜欢，就这样想着。其实当时 pass 掉家里这个选项也是因为这个原因，也是因为这个原因。嗯，北京其实挺好的。北京，我觉得我待了这么多年，可能我04年就来了。啊，那咱俩前后脚，我03年年底，哦，才开始正式扎北京，对。你比我早一点，我来北京是完全就是向往首都，因为我们小的时候是不会去出门呀，也不会去说。有一个像父母会带，像现在的父母说带着孩子们全国各地走一走呀，不太会。没有，不太会。对，因为他们自己可能也没有这个意识，也没办法，也没办法，很糟糕。你是一直不太愿意去找，还是说一直就没有碰到你很合适的？大家都会说没碰到很合适的。我身边呢，像
类似情况的，比如说一直单身的，或者说离异的，还准备再找的，这样的也有些朋友，没遇到合适的，是一个怎么讲呢？我觉得是一个外交辞令，大家都可以讲没有遇到合适的，但是这个东西经不起深问。我所说的深问的意思是说，那你所谓的合适在人群中的比例到底是多少？如果你合适的，比如说能有个三五成，那你可能早都修成正果了。如果说但只有一成，那可能你就要辛苦找一找。那这个东西如果没列出来，如果列出来说其实可能连2%都不到，那你没碰着就是正常的，你怎么可能碰着呢？那些人可能都远在天边，对吧？然后你就想在身边自己的社交圈里碰到一个刚好合适的，就是不可能啊，没有啊，看你设定的这个条件了。但是这个条件我说的不只是硬性条件，一些软性的都包括，你总是有一些条件的嘛，你总是有一些喜好的嘛， 对吧？对。那这些条件如果你定的过于苛刻了，那我就要说命中率太低，那你的社交圈是有限的，你不可能，对吧？每天新认识50个人可能有机会，你不可能嘛。会累死。所以就没机会，这种没机会是自找的，是自找的。就是可能是这样，我就觉得一个是命中率的问题啊，包括像您说的这个条件的宽泛的度的问题，还有一个就是就自己的状态会比较安于现状。理解。哦，理解。就是我觉得我这样也挺好的。对。变动可能是好的，但是万一不好呢？对。这个不好我是不是能承受的？对。啊。如果你不结婚，始终一个人过的话，你唯一需要克服的就是孤独。对。如果你结婚了，那就不知道有多少了，对吧？那需要克服的东西就多了，太多了啊！您是哪人？我东北人。对，不也结婚挺早的吗？我15岁之前都在长春，后来就很少回去了。然后等我就是彻底扎在北京了之后，然后就父母也过来了，这样就更少回去了。哦，那你父母现在也在这边？也在这边住。那挺好的。对，也就是有的时候我也会跟他们讲，我说这个就像老人经常跟孩子讲，说是不要生在福中不知福。有时候现在我也反向教育他们，我说你们就是作为长辈不要生在福中不知福，就是像你们这样就是75到80之间的这样的老人也还没空巢，对吧？但是有好多虽然你可能养了儿子女儿，但是他们在外地啊，有的甚至在国外啊。我说像咱们这样，我有一个亲姐姐，我们家姐弟两个，姐姐也在北京，跟我一样都宅在这20几年了。我说多好呀，每个周末都能见到，这也太幸福了。你有一个，比如说，这个软件不会弄，我手机又出什么问题了，都是就是打一个电话叫过来，你给我解决。我说能有这样条件的老年人，并不多啊、你不要认为这是理所当然的，要知足。对，很少经常反向教育他们。那你父母应该是性格就说也很开明的那种。就是看什么事儿，有些事情他会，或者说用标榜这个词可能有点过了，他可能会觉得有些事情上我要表现的开明，或者说你看咱们家这个事情多民主，你看这个事情我们还要再问你的意见，你看这件事情我们都不独断专行，他们会表现这个。但是有些事情他们会有坚持。对，也理解。父母会坚持什么呢？比如就咱就说相亲这个事儿，你比如说我可能未必会非常明确的表达过说我不希望相亲，可能哈，但是我肯定会传达出类似的意思。那有一件挺有趣的事儿，他就是他又不想跟你这样硬掰着来，但是他确实有他的坚持，那他怎么办呢？很好玩，我回到我爸妈那儿是当天他们刚好没在，我是翻找一个什么东西我忘了，然后就把几个抽屉都翻了一遍，翻着翻着我突然发现了一个有趣的，就是
一张 A4 纸，塑封的，上面写着我的条件，就是我的名字，多大，在哪儿工作，想找一个什么样的。带去朝阳公园吗？朝阳公园有没有这个角我不知道，中山公园是一定去过，100%是去过的、啊、对，中山公园现在也有好多相亲角。这个肯定不是白做的，做了这个一定去了哪里。当然这个事情已经发生在可能十来年前，那个时候我才30几岁的时候。他希望。那现在还会坚持吗？现在应该没有再做这样的事情了，但就是说尽管我不掌握他每个周末的行踪，但应该没有再做这样的事情了。我就是某种程度的放弃吧，我觉得也有所放弃。嗯，有很多我周边的朋友问我，你为什么要单着？我说没有反过来的朋友吗？会特别羡慕你单着的。很少、啊。哎，我真相反。哦，那当然可能是我的朋友们更 nice， 他们为了安慰我。他们都说啊，好羡慕你啊，还单身啊，对你很好哦，真羡慕你还单身啊，千万别结 啊！你的朋友对你很好，是吧？我朋友会问你单着不难受吗？嗯，你说那给我介绍啊？啊，我下回可以试一试。对啊，你说别口头上关心我。我还真的没有这么说过啊。对，嗯，所以他们是认为自己的婚姻生活特别幸福。他们就会觉得有一个人会相对来说有个人商议，嗯，然后这个人要关系足够近，哦，对，嗯，这个人要给我一个就是啊，我们俩共同去承担的一个责任，嗯，其实我是愿意承担这个结果，但是后来慢慢随着，因为女生可能会有真的会有年龄焦虑，嗯，通常发生在什么时候？哦，我36岁之后吧。啊，就是三十五是一个坎儿，是吧？对。啊，我有听过，我有听过。哦，其实36岁的那一年就会波动会特别大。啊，这么明显。会特别大，我不知道你，我反正是特别大。也会有，嗯。我这个人就属于那种天生比较乐天的那种性格，嗯哼，就是什么事都不能耽误我吃饭，任何事情不能耽误我睡觉，不会影响我睡觉。啊，就是这种性格，理解，嗯，我也是，嗯，很少有这种人，特别少。对，我经常会故意气身边的朋友，他们说聊到失眠什么的，我说我这辈子都没失过眠。哦，我说那只是我不困。我说你们失眠是不是不困？他们说你傻呀，我都困死了。我说困了睡啊。他说睡不着才叫失眠。我说那没有过，哦，真的没有，我也不理解。对，我说我所有不睡都是因为不困，我只要困了，有什么事我都能睡着。哦，是，他们特别羡慕，我就这样，嗯。